今天呢，给大伙儿学说一段中篇故事，名字叫五龙神庙。哎，咱们今儿这故事啊，发生在什么时候呢？发生在清朝末年，实际确切的时间啊，也不那么准。说清朝末年也行，你说清朝中期也行，你说清末民初也可以，时间没那么准确，但是不可以是1949年以后。因为1949年以后新中国成立了，万物都不能成精了，哎，咱这书必须得安排在不能成精以前，因为这里边有妖怪有神仙，所以必须得是49年往前。哎，这故事发生在哪儿呢？具体的地点不重要，大伙儿记住是北方的一个故事。你说它是北京的也行，你说的是天津郊区的也可以，你说的是发生在东北的也没问题，具体是哪儿咱不用纠结，咱们单说这个故事就行。为什么？因为相似的传说呀各地都有，多都是大同小异，但是今天我说这个是最全最具体的。哎，具体是哪儿咱们不纠结，咱们单知道发生在农村就可以了。在这个田间地头啊，总有一些个稀奇古怪的事儿。哎，话说有这么一天，日渐落幕，秋风徐徐，山间沟野的树木草色都显得凄婉。咱们故事今天要说的这位啊叫李二叔。这李二叔啊那时候当年还很年轻。多大岁数呢？20岁左右。21、22。这个时候太阳快落山了，他呢正从这县城啊赶集回来往家里边走。家里边离这个县城，这个村离县城足得有20多里地。李二叔抬头一看这天色要黑天了，脚底也赶紧是加快脚步。这会儿是正值深秋，这天说冷不冷说热不热。李二叔身上穿着一件红色的薄毛衣，外边呢套了一件罩衣，脚底这个步子一快，人这个血液循环一起来，感觉热了，脑门见汗了。就这样，李二叔啊把自己外边套的这件罩衣就给脱了，在手里边拿着，脚底这速度可没见慢，走得快，很快就到了一山上，回家得翻山越岭的。这山叫什么呢？叫汉庄王山。这个地方离他家已经很近了，只要下了山再过一个村就能到家。这个汉庄王山上为什么要提这儿啊？汉庄王山有一庙，这庙呢什么时候有的不知道，何年何月谁建的都不知道。这庙的名字叫什么呢？五龙庙。听这个名字啊像是给龙王爷建的，可能是附近的老百姓为了祈求老天风调雨顺修的这个庙吧，应该是。看这庙年头啊也不短了，也挺长了，但是到底是哪年建的谁建的是一概不知。李二叔走到这儿的时候啊，远远的就看见这山顶上这庙门大开，以前也打着路过过，也见过这个庙，但是庙里门都是关着的，他从来没进去过。这回一看呢，这庙门开着呢，这庙里边什么样，因为离得太远啊看不清楚。李二叔心想，反正我也快到家了，我上去看看去吧。他对这个庙感兴趣，为什么？因为他一直有一个习惯，见庙就拜。这跟唐僧似的，唐僧西天取经，这一路上但凡见着庙，甭管是大寺院还是小寺庙，肯定都得下来进去去拜拜去。李二叔也有这习惯，他跟唐僧倒是比不了，但是平时也是喜欢逛庙，喜欢拜佛。哎，进去拜去。等他走到这个山顶庙门口的时候，这时候在山顶看这太阳啊还剩半拉，红彤彤的，这会儿太阳快落山的时候特别红，也不那么刺眼。
还有半个太阳。到这庙门口，他把脑袋先伸进去看了看，看看里边的情形。庙不大啊，顺着庙门往里边看，能看见这供台上空空如也，什么都没有，香蜡纸供连个香炉都没有。他这一看，这庙不像是有人的庙，像是荒庙。他说来也来了，就哎呀拜拜吧，进去拜拜。就这么的迈进庙门，他这脚刚进这个庙门的时候，这天色呀就变了，这天上啊瞬间是暗了很多，远处这云彩呀好像是被人用手捏到一块儿似的，黑压压的朝着山顶就扑上来了。就脚往里边一迈，天象就变了，而且风也起来了，这狂风夹杂着黄土卷来一个大旋风就过来了。这些李二叔可没看见，他光觉得有点暗，别的他可没发现。这时候人已经进了庙了，进了庙，庙里边有一个房子，有个小房子，这小房子就算这庙的正殿，孤孤零零的，也没有什么偏殿的，没有。二叔来到这个庙殿里边，抬头看看这里边的情况，在这个大殿的正中间端坐着一个身披道衣、光着脚、披散着头发的一道人。这位是哪神仙李二叔也不知道，这供的是谁呢？没见过。李二叔又在这个庙里边啊从左往右又转了一圈，转一圈看见这个有白色的、黄色的、蓝色的、紫色的、黑色的五种颜色的龙，正殿里边五条龙张牙舞爪盘在五根柱子上。李二叔从左往右看，最后看到的是一条黑龙。看这条黑龙的时候，把李二叔给吓一大跳，全身惊出一身汗。怎么的呢？因为这黑龙的造型跟那四条不一样，这黑龙这爪子里边滴露着一个鲜红的泥塑人头。哎，这人头啊头发披散着，俩眼睛瞪多大，而且打在眼里还往出淌血。只不过这年深日久啊，这个血的颜色呀都已经变得有点黑了，不那么鲜红，有点暗淡，但是能看出来这是血。当时塑的时候就是按照这么一个恐怖的形象塑的，虽然知道是泥塑的，但是也把李二叔给吓一跳，站那儿平复了好一阵，可是这心情啊还是踏实不了。这会儿李二叔就有点开始后悔来这地方，这心砰砰砰砰跳。李二叔强作镇定，把手里边拎的那件罩衣扔地上，跪到这件衣服上，朝着那个道人呢拜了三拜。他这头磕完之后，这门刚磕完，就听身后砰的一下，这庙门自己关上了，吧嗒一声震的这个屋顶梁上的灰都往下直掉。关门这力度挺大，这一声响把本来就心惊胆战这个李二叔啊吓得赶紧又磕了几个响头。本想呢，这门是我磕头给磕关上的，我再磕几个，我再给他磕开。可是甭管怎么磕，脑袋往地上撞的咚咚的，这门纹丝没动，关着呢。李二叔吓得趴地上不敢动。就这时候他感觉自己后背有人拍了一下自己，回头一看没看见人，回头张望的时候感觉自己的后背啊又让人拍了一下，他又回头看还是什么都没有，这一下就慌了。刚才那些呀没什么，
虽说害怕瘆得慌，但是并没觉得怎么特别的离奇。他进来看这些个泥塑，他害怕，那是心理反应。这门关上有可能是风吹的，但是这会儿明显感觉到有人拍自己后背肩，这就不对了，慌了，站起来，连罩衣都没拿，夺门而出跑了。这会儿天就已经大黑了，李二叔在这山上是跌跌撞撞下山，这一路小跑就想快点回家，沿着这大路一直跑。怎么跑他就有一个感觉，总感觉自己身后啊有人跟着，可是还不敢回头，害怕，越跑越使劲，跑的是满头大汗。跑了一阵子之后，拿眼睛一看四周，坏，心都凉了。怎么的呢？跑这么半天还在原地呢。李二叔也明白，心说我这是碰上鬼打墙了。听老人说鬼打墙，鬼打墙啊，就是听说，可从来没碰上过。今儿我算是碰上了。听老人说这鬼打墙，吐唾沫管事儿。我试试吧，再不听谁说的，这鬼打墙吐唾沫可以。都说男人老爷们这口水当中的阳气很旺，哎，吐唾沫，这招倒是好使。可是这会儿李二叔哪儿来的唾沫呀？刚才连下再跑，这会儿口干舌燥的，这喉咙里边都冒烟了呀，哪儿来的唾沫呀？在这强挤。好不容易打嗓子眼儿挤出点唾沫，朝自己脚下这一吐，然后接着跑，好像还真管用。跑了没一会儿，就看见邻村人家的这个灯光了。哎，简言结说之后再往家跑，这一路上算是顺利，很快就到了家了。等他到家的时候啊，天儿已经挺晚了，临近子时。那么怎么说这一道走这么长时间，因为碰上鬼打墙了，在那儿绕着了好半天。回家之后推门进屋，李二叔他媳妇儿李二婶儿问他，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呀？李二叔也没跟他说话，径直走到床边上倒头就睡。李二婶一看这可能是累了吧，这走道走累了，这个道倒是不近，哎，睡睡吧，没多问。简言结说一夜无话，次日天明。第二天早上，李二婶心想，昨天我爷们儿走了一天的道，今儿啊让他多睡会儿，没太在意。先是起来洗漱完之后到厨房把这饭菜给弄得了，然后一个人呢下地干活去。早上出去干活干到中午回来，回家吃饭。中午回来的时候，婶子一推门一看，早上自己弄的那些饭菜呀，没动。给自己爷们留的饭菜，爷们没吃没动。赶紧跑到屋里边，把自己爷们喊起来，快起床啊，这都中午了呀。没成想把这被子一掀，发现自己爷们脸色煞白，浑身哆嗦冒汗。一看这情况，这是病了呀，把李二婶吓得赶紧把村里边郎中给请来了。这郎中来了之后，拿手先是摸了摸二叔的脑门，又翻了翻眼皮，把这手腕叼起来给号了号脉，最后这大夫摇摇头就说呀，准备后事吧。怎么的呢？大夫说这病来的突然，一时之间我也没什么法子，看这情形多半是没得救了。李二婶子当时啊听大夫这么一说，这心咯噔一下，眼泪哗就下来了。昨天自己爷们好好的，今儿怎么了，这就要死？眼泪下来跪地上了，拽着这郎中的手啊，就求这郎中无论如何也得救救自己爷们儿。你说我这年纪轻轻的，我要是守了活寡，以后我这日子怎么过呀？这个郎中说呀，我也没办法，
但是呢，这个病啊，我这么说啊，信不信可由你啊。这病来的这么突然，而且根据你说他昨天半夜才回来，要我看呢，这个病啊，你还是找个神婆看看吧，说不定还有救。李二婶子啊，一听这个郎主这么说，自己算是看着一线生机了呀，死马当活马医吧，赶紧问大夫哪儿找这样的能人呢？我这妇道人家，我连村都没出去过几回呀，我哪知道什么地方有这人呢？说着话，眼泪又哗哗的。这郎中说呀：“哎呀，我记得离咱十里地那地方有一笔架山，那笔架山上啊，有这么样一个人。只不过我也是以前听说的，挺长时间了。现在这人在不在，我也不知道了。”哎，郎中说完这些话就走了。李二婶子一听还有希望，没多说话，赶紧出门去找那笔架山上的能人去。好在离他们家不算远，十里地。哎，他在这哭的时候，邻居们呢有听着的就过来了，在这哭，在这嚎。过来一听是这么回事，他去请大夫的时候，这李二叔就有那么几个心肠好的邻居给照看着。李二婶儿一路走一路打听，走了足得有三个小时，好不容易算是找着了这笔架山。哎，笔架山这地方真是个宝地，首先看这个山势就很磅礴，山上长满了翠玉的松柏，在林子里边啊还隐约有一座一座的庙宇，不少庙，到底这能人在哪一家不知道。李二婶啊敲开一座庙门就问：“谁能驱鬼画符？”问来问去，多方打听到那先生他在哪个院儿。哎，都说有，是有这么一人，住哪哪哪儿。就这么的，李二婶子来到了这个能人的院门外，也没说敲门什么着的，没那些礼数，妇道人家也不知道。一农妇，乡野农妇，他不明白那些规矩，推门就进。门一推开，看里边啊，有这么一位戴着一老花眼镜的老人，正坐在这石头上，编箩筐。一看见眼前来这么一个妇人，就知道这是有事儿啊。走吧，有什么事进里边说去。就这么的，老头就先进屋了，李二婶子呢也就跟进去了。进屋之后扑通就给跪地上了，跪到这个先生面前，哭着就求这先生：“您救救我男人吧，我男人要死了。”先生问：“到底怎么回事，你得跟我说说呀。”就这么的，李二婶子就把这事情详细的过程跟这先生叙述一遍。这先生想了想，行，我拿点东西，你等我一下。就这样，就见这先生啊从里间屋拿出一把桃木剑，身上还背着一个黄色的画着八卦的一个袋子，之后又给李二婶子一包袱让他拿着，然后随着李二婶子一块下了山，朝村里边赶。这个李二婶啊说这先生，这先生也乖，这老先生看那架势最少得有70多岁，那么大岁数翻山越岭一点不显得累，脚力非凡，健步如飞。俩人很快就到了村里，这回就快了，来的时候3个小时，因为他是一边走一边打听，走了不少冤枉道，十里地俩人要快着走1个小时到了，很快就到了村里。来了之后，这老先生也不跟旁人搭话，在李二婶子的带领下直接就进了房间。进房间之后，这老先生把二叔这被子掀开，掀开之后把他身上这个
穿的毛衣毛裤都给脱了。脱完之后先是一惊，这时候旁边看热闹的也发现李二叔两边肩膀上有两个非常明显的黑印儿。先是一惊，惊是一惊，但是也没说什么。把李二叔毛衣毛裤脱完之后抬到外边这水缸边上，用这清水把身子给洗了一遍，然后呢又把它放到外边这石板上晒。老先生呢在一边拿了个小板凳坐那儿，把这烟袋锅里边烟丝装好，点着之后扒拉扒拉抽这旱烟。李二叔放那儿晒着，一边抽着烟一边盯着李二叔身上这水。整个过程啊，老先生啊一句话没说。这时候围观的人呢也看不明白怎么回事，个个是面面相觑，也不知道这老先生到底要干什么。等这老先生把这烟抽完说话了，说行了，告诉这李二婶子把我交给你那包袱拿过来。包拿来之后，打里边拿出一件画了太极图的这么一道袍，哎，他先把这袍子先穿上，然后从这个包袱里边啊拿出朱砂呀、毛笔呀，还有这个调朱砂的小本儿啊，把这些家伙事都拿出来之后，把这个朱砂也调得了，这个笔呀也浸透了，然后他跟这些看热闹的说，大伙都散了，这地方不方便留外人。李二婶子一听老先生这么说，就把大伙就都给推出院门了，都推出去了。推出去把门插好，再回来的时候，这老先生说了，把你男人的内裤也脱了。李二婶子没说话，默默照做，这会儿把李二叔给扒了个精光。老先生看着李二叔身上这水呀、啊、也干得差不多了，把这个笔拿起来，抬头闭眼对着天空是念念有词，天灵灵地灵灵，太上老君显神灵，六丁六甲神兵助我行，破，喊了一声破。这一喊破，那笔上红色的那个朱砂液呀、啊、明显就往出沁。老先生用这笔在李二叔这身上开始画符，打脑门开始画，一直画到脚底板，什么地方都没落，就连这脚底板上也画了两道小符咒。很神奇，在这个老先生刚把这符画完的时候，李二叔就有了反应了，先是口吐白沫，没过一会儿眼睛睁开了。睁开之后啊，问他媳妇儿：“我这是怎么了？”李二婶子一看李二叔醒了，破涕为笑，上前呢就要过去搂他这脑袋。这时候啊，这老先生喊：“慢着！”这一声慢着把李二婶给吓一跳，赶紧停住脚。老先生又说：“现在谁都不能碰他，这会儿谁要是一碰他，我这法就被破了。”然后老先生回过头去问李二叔：“后生，你昨天晚上去了什么地方？我听你媳妇说你半夜子时才回的家。”这时候李二叔啊跟这老先生说：“昨天他是如何如何进的庙，在庙里看见了什么，回来的时候怎么怎么碰上的鬼打墙，最后怎么怎么破的。”老先生听完之后啊说：“李二叔啊，年轻人呐，怎么这么不知道好坏呀、啊？什么地方都敢进吗？”老先生说：“呀，你呀，今儿就躺着别动，什么时候我让你起来，你再起来。今天晚上我便去一趟那五龙庙一探究竟。”哎呀，你这魂儿多半是让那庙里的恶鬼给点了去了。哎呀，这个能占庙宇的恶鬼呀、啊、也应该不是什么等闲小鬼儿。
看吧。说完之后，这老先生随着李二叔盘腿在地上坐着调养生息。咱们简言结说，到了晚上，老先生吃过李二婶子做的晚饭之后，穿着道袍，挎着百宝袋，手持桃木剑就出发了。李二叔这会儿还在那石头板上躺着，瞪着俩眼睛看着天空。李二婶收拾完碗筷打屋里边出来，手里边拎个小板凳坐到李二叔身边陪着他。花开两朵，各表一枝。咱们再说说这老先生，这会儿这老先生已经到了汉王庄山下，往山上上的那条崎岖山路这会儿已经看不见了，天已经大黑了。老先生抬头往山上看了看，发现不远处啊有一土堆，这土堆上再仔细一看，好像是蹲着一个人，一动不动，就在那儿那么蹲着。这老先生心想，这三更半夜的，谁没事跑这儿蹲着呀？心里边想着，把手伸出来，食指跟中指点到眉心处，口中是念念有词。这时候只见一道金光从天而降，注入老先生的眉心之处，好生了得呀，好本事啊。这时候老先生抬目纵观四周，之前看是黑漆漆的，这会儿亮如白昼。再看那土堆上，哪儿还有什么人影？早就不知道跑哪儿去了。老先生一步一步朝山上走，突然间，远处这山坳里边啊，传过来一阵凄厉的女子喊叫声。老先生赶紧奔着这个声音呢，跑过去。可是等到那儿一看，空空如也，什么都没有。老先生又折回来，心想，这鬼东西真狡猾，你等我到这个庙上一探究竟，我倒要看看你是何方妖孽。就在此时啊，有一股阴风打这个山脚下朝山上涌。老先生心想，不就是一股阴风吗？我能怕你？正好我老头子乘着这股风上去罢了。于是这老先生在暗中使着一个六丁六甲遁术，打山底下刮上一股阴风，他不但不怕，这老先生还要坐着这股风上山。本事多大呀？那么说什么叫六丁六甲术呢？相传呐，这六丁六甲乃是九天玄女授予玉帝的。这六丁为丁卯、丁巳、丁未、丁酉、丁亥、丁丑，这是阴神。六甲为甲子、甲戌、甲申、甲午、甲辰、甲寅，这为阳神。据说这六丁六甲能行风雷、治鬼人，了不起的本事，这老先生会。老先生乘着这股风，很快就到了山顶。到山顶，到这个庙门口，在庙门口一站，那股的风没停，送他上来这股风没停，顺着这个山，他不是到山顶了吗？老先生是站到这庙门口，这股风直接就卷天上去了。这股风上去之后，在五龙庙这个上面就形成了一个巨大的漩涡，一个风旋。就看这漩涡里边啊，好像还有这个龙头往出探。哎，整个山上呜呜的，也不知道是风声啊，还是什么东西低吼。老先生这会儿不是在这庙门前站着的吗？再看这庙门不推自开，自己就打开了。老先生往里边看了看情形，这时候啊，这庙里突然间传出一声音，这声音感觉是打那泥胎塑像这个嘴里边出来的。这塑像里边传出一声音，说什么呢？我乃天机道人，凡人速速离开。这老先生一听完之后啊，乐了，哼，大胆妖孽，你盘踞庙宇也就罢了，现在居然敢冒充大罗金仙欺瞒于我。这时候老先生就听这泥胎塑像一阵狂笑，笑完之后，这泥胎塑像问他，你不信吗？老先生肯定不信呐，这时候早就已经手持桃木剑，手指头掐上剑诀了。老先生大声说，我信你才怪，不然我这老头子白活这么长时间了。
快快现了身来。说完，剑尖一挑，从这个百宝袋里边飞出一张黄符，直奔这神像眉心而去。但是这会儿就见这符咒啊，还没飞到这个神像跟前呢，就听扑的一声着了火了，飘飘荡荡化为灰烬。符着了，这时候这泥胎塑像那声音又起来了：“我本念你修道不易，不想与你纠缠，可你咄咄逼人，今日我便与你斗上一斗。”老先生这时候感觉到自己身后阴风习习，猛回头发现那妖物立在自己十步开外，正抬头微笑着看着他呢。一看这妖物长什么样呢，这算是现本形的呗，长什么样，全身呢只穿了一件绣罗汗衫，脚上呢穿着一双玲珑红面的莲花鞋，这脸蛋不吓人，很好看，长得貌美如花。那大长头发，原文写长长青丝在风间飘散，挺漂亮。就见这位啊，伸着两根手指头摆弄自己这头发梢。这女的虽然长得貌美如花，但是浑身上下透着那股子诡异。老先生一看见这一幕，心里边挺吃惊，怎么回事？刚才听泥胎塑像那声音明明是一个男的，但是现在现身却是一女的，这很明显这家伙道行非浅。老先生说，阳有阳路，阴有阴桥，既然你早就已经死去，为什么不去投胎转世，却在这儿站着五龙神庙为祸人间呢？这时候听这个女鬼说呀，我倒是想去，可是阎王殿容不下奴家身，不敢收我。老先生这时候鼻子一哼，好大的口气，既然阎王殿容不下你身，那就让我试试，看看哪儿容得下你。老先生说完之后提着剑就刺过去了。这女的呀也没有接老先生的招，远远的一下就躲开了，站住身形之后口音娇羞的说，夫子你好凶狠呐，上来便想要了奴家的命。说这话的时候还用那手指头啊轻拍自己的胸口，说完之后啊掩嘴在一旁窃喜。我这一说大伙就能想象到那形象，手往那胸口前面一拍，哎呀啊，吓死我了，就这一个意思，然后手捂着嘴，头往旁边一偏，呵呵笑。老先生哪儿受过这种耻辱啊，他这凝眉瞪眼上去捅人去了，没捅着，人在一边笑话他。老先生把这桃木剑扔地上，竖起剑指把这手指都咬破，在掌间用这个中指血书写符咒，只看那风去突变，电闪雷鸣，之后老先生把这剑指一伸，一道闪电随着他手指指的那方向咔嚓就劈过去了。这女鬼赶紧躲避，他躲开，这女的身后啊有一棵大树，在这个殿外有一棵大树，老先生手指打出去这道闪电刚好把那大树给击中了，就听咔嚓一声，这大树裂成两半。老先生这手指头干出这道闪电等于是电力十足啊，这得有个几十万伏，咔就把这大树给干两半了，这树枝也起了火了。这时候这女鬼也怒了，这女鬼喊的，老东西啊，别以为我怕你不成，按辈分你叫我是奶奶都不亏。说话间这女鬼两条柳眉倒立，怒目圆睁，发出一种刺耳的叫声，这声音好像能贯穿三界似的，很刺耳，
老先生赶紧手里边捏了一个莲花指诀，默念三清神咒。念这是护体的，不至于被这声音所伤。为躲这一劫，老先生耗费大量心力，这时候明显感觉心力不足。这声音快要消失的时候，老先生就听自己耳朵旁边疾风呼呼而生，眼睛睁开一看，那妖孽正提着剑飞身刺来。老先生一看那剑呢，似真似幻，飘渺虚无，好像那剑根本不存在似的。老先生一看这剑，大惊失色，那剑乃是幽冥剑，那是鬼物修炼到鬼仙时以身体的一部分所化之剑，凶险至极呀！老先生看着这景象，赶紧躲开。虽然躲过那剑，但是还是被这妖怪给打了一掌。老先生扑的一声喷出一口鲜血，自己就知道了自己打不过他，这家伙厉害，鬼仙啊，了得吗？我弄不了他。知道敌不过对方，老先生赶紧起了一个六丁六甲遁形术，瞬间消失在山上。他这六丁六甲遁形术挺厉害，这一引一遁，打山顶来到了山下。到了山下，老先生回头一看，幸好那家伙没追来，要不然的话，老头子我金命休矣。哎，到山底下，老先生一看没追来，打自己这百宝袋里边又拿出一黄符，双手合十，连连变换几个指诀，那符扑的一声着了。没过几秒，就看远处来了一顶轿子，这轿子黑白相搭，看上去没人抬，就是自己在天上飞，很奇怪。老先生等这轿子来到自己近前，抬腿坐上去，瞬间消失在夜空当中。话分两头，咱再说说二叔二婶这边。二叔二婶这边正一个躺着一个坐着，俩人在这看星星呢，说话聊天呢，很浪漫啊。就见远处飞过了一顶轿子，正在这聊着呢，打那来一轿子，这轿子黑幔白帐，上面还挂着一盏白灯笼，特别像给死人烧的那轿子。这俩人一见飞过这么一个东西，什么东西 UFO 啊，不可能，那年头没这词儿。俩人都慌了，没主见了。这时候二叔说，你快跑，你快跑，我身上有老先生画的符，我不怕，你赶紧进屋，我在这挡着。这他妈什么东西？二婶听了二叔的话，刚想跑，却听身后有人叫他。等他回过头时，看这轿子已经不见了，院里站着是白天他自己请来的先生。二婶瞪个大眼睛，磕磕巴巴问：“你先生啥时候回来的呀？”老先生用手啊捂着胸口，这嘴角还有一丝血迹。老先生说：“我刚到，坐的是五鬼抬轿回来的。五鬼抬轿啊？那鬼我怎么没看见？我光看见一轿子。”啊，走了，啊，那不进屋喝口水呀？说到这儿，二婶又后悔了，心说：“我怎么糊涂啊？抬轿子的那不是人，那是鬼呀！”哎呀，说到这儿，老先生啊也哈哈笑了，心说：“你这娘们挺有意思，还想着见鬼呢。”哼，说了话，老先生进了屋。临进去的时候啊，告诉二婶，你把你男人呐也叫进来，你俩一起来吧。等二叔二婶也进了屋之后，老先生啊就问李二叔有没有什么不舒服的呀。李二叔说没有，现在没有。哦，好。老先生抬起头，用手捋着自己下巴颏那几根白胡子，那就好啊，看来我当初做的是对的。我给你身上画的这全身的符啊，能保你三天的寿命，
如果三天之内不能重新把你肩膀上那两盏明灯点着，那神仙也没法救你了。怎么回事啊？大伙还记着这李二叔进庙的时候有人拍了他两下后背吗？实际是在后边拍的他两下肩膀。人的这个身上啊有三把明火，这我不用多说，常听我说的老铁都明白。头顶俩肩膀各有一盏，李二叔在庙里边被人拍了两下肩膀，就是把这两个肩膀上的明火给拍灭了。按理说第二天他就得死，庆幸他媳妇儿把老先生请来，老先生在他身上画上这个符了，全身的符，但是也救不了他的命，能保他三天的寿命。这三天得想招把他肩膀上这两盏明火给点着，重新给引燃。这两盏明火如果说不能重新点着的话，谁也救不了他。哎，二婶儿一听老先生这么说，就问老先生，那老先生您今天去怎么样啊？哎呀，这妖孽神通广大，看来老头子我是拿他没法啊。啊，二婶一听这话一失手，啪嚓一声给老先生刚倒的一杯水整个连杯子都给摔地上了，杯子摔的是粉粉碎，杯子掉地上，二婶就哭开了。哎呀，那可怎么办呢？这时候二叔在旁边喊，他妈死就死，你他妈哭求啊。二婶一听二叔训他，不但没停住哭，反而哭得更厉害了。老先生啊这会儿在地上盘腿坐着，思虑半天，老先生说呀，哎，办法总会有的，你们两口子先别着急，先去睡觉啊，明天再说。说完这话，老先生把眼睛闭上，闭目养神，调理生息。二叔二婶呢一看老先生把眼睛闭上，也不敢再说话了。二婶抽抽啼啼的，俩人啊回屋上床睡觉去了。咱们简言结说，一夜无话，次日天明。第二天天一亮，老先生这精神头啊照比昨天晚上就好很多了。昨天让这女鬼呀、一掌给打伤了，歇了一晚上调得挺好。哎，早上起来吃饭，这吃饭的时候呢，二婶就又问老先生，先生今天有什么办法吗？老先生说没有。二婶一听心里边就恼了，昨天说没招，我合计过一晚上能有啥办法吗？他告诉没有，一共三天时间，今儿可第二天了。这心里边开始恼，端着饭碗上一边去了，一边走一边嘟囔，什么破庙啊，干脆去把它给拆了，庙里边又没神仙，有不神仙也不至于说让鬼占了，拆了它破庙。一边走一边念叨，端着碗就上一边吃饭去了。这个时候啊，二叔正准备动筷啊，还没动筷呢，老先生一听二婶这么一说，拿手啪一拍桌子，乐了。哎，有了！二叔赶紧问：“什么有了呀？有办法救你了呀？糊涂啊！幸亏你媳妇儿提醒啊！”二婶一听老先生这话，赶紧也过来问呢：“有什么办法的？”老先生说：“呀，既然这庙是五龙神庙，五龙神庙供的是谁呀？五龙真君呐。”那咱就请五龙真君来收了这妖孽。二叔二婶一听也说是啊，哪有别人站在自己家不管的呀，就是这五龙真君庙啊可不老少啊，那个五龙神他能理会这么一个小地方的一个小破庙吗？老先生说了，这倒不怕，
如果他不来的话，那我就让祖师爷跟他说个情。好，就这么定了。简言结束，长话短聊，当天吃完饭，老先生指派二婶去了城里。干嘛呢？到城里去买水果，买香烛。走之前，老先生特意嘱咐，一定买最好的、最贵的，赶紧去，赶紧回。二婶得令之后，收拾一下，当下呢，跑着去了城里。老娘们体格也真好啊。到城里集市上之后啊，心想啊，买什么最好的、最贵的？再说这玩意儿看着没毛病就得了呗，不用花那冤枉钱。那最好的、最贵那得多少钱？就这么的，李二婶儿买的东西啊，是捡那个看着都挺好，但是可不是最贵的，便宜的买回来的。香和蜡是最好的，为什么？因为李二婶怕这老先生啊，点着这香烛之后能闻出来。这香烛他能闻出味儿，这水果咱说他看不出来，只有他不吃。哎，我买的都是够数的，他也不能吃，吃完少了怎么弄？哎，香烛买好，水果就买一般的。就这样，到了晚上，到了晚上，老先生立于供坛前，朝着东南方向摆上各类贡品，把这香烛点着，口中是念念有词，左手摇着招魂铃，右手舞着桃木剑，脚踏七星步，轻挑黄符纸，那符啊无火自焚，自己就着了，瞬间化为灰烬。不一会儿，就看在旁边立的那旗幡啊有动静，开始飘，起风了，东南风起。二叔跟二婶在旁边站着，身子明显一哆嗦，感觉到一股湿冷之气。这时候天空中出现了一个声音，就打在天上啊传了一声音，道长何人，招我何事？你是谁？招来干嘛？老先生抬头说，贫道乃老君门生，旁边这小兄弟被鬼灵所欺，本想助他一助，不曾想敌不过那孽障，特烦仙师前来为民除害。这会儿天上那声音又说话，那恶灵欺扰凡间，世间自有定数，我岂能逆天而行之？再者，那恶灵与我何干？凭何助你？为何不请你仙师老君前来助你？天上这位说的也没毛病，那鬼怪在人间捣乱，世间自有定数啊，我为什么逆天而行啊？再说那鬼怪跟我有什么关系？我凭什么帮你啊？你干嘛不请你师父啊？你找我干嘛呀？人这玩意儿讲理。这老道士说了，素闻五龙真君圣德，先捧，哎，素闻五龙真君圣德，本来此等小事不敢烦扰真君，可这恶灵占着你的五龙神庙为凶作歹，所以才烦请仙师。本来不应该找你，这小事儿，你那么大个神仙，但是那家伙占着你的庙为非作歹，所以才请的你。哎，老先生说了这话之后啊，天空中啊安静了挺长时间，安静许久，又听天上的声音来了，五世之庙宇不下千座，吾怎能一一顾烦的来呀、啊、吾还有要事在身，急走急走。这五龙真君等于说他想了半天，然后说，我在这世界上这个庙啊千千万万，我怎么都能顾得来呀、啊、我顾不过来呀、啊，我还有急事，我得走了。这时候老道说了，仙师行路可乏，待坐于此歇歇片刻，我这儿已备90点心水果甘露，吃喝一番岂不是很好啊？我把你招这一道你挺累的，我这吃的喝的都给你备好了，你吃点喝点歇会儿再走啊。这时候天上回应了，
那倒也好，且叫这俩生人回避。告诉李二叔跟李二婶先回避，他说你烦人，你不是修道的，你没有这能耐，你想见人真神门儿没有啊，且叫这俩生人回避。老先生这时候回过头跟二叔二婶说，你俩赶紧进屋去，不叫你们千万别出来。这俩人慌慌忙忙赶紧跑了，刚才这一幕都吓死了，打天上有声音说话看不见人呢，这天底下感觉真有神仙呢，赶紧进屋去。进屋之后就见门外白光一闪，就听刚才天空中那个声音说话，有劳道长费心。二叔二婶哪见过这个呀，偷偷的趴着门缝打里往外看，就见这五龙真君头戴紫金冠，身穿金甲袍，腰配宝石剑，脚着照面靴，坐相端端正正，威仪出众，很庄严。坐好之后，这五龙真君伸手拿了这个供案上这东西，拿到自己鼻子边上啊，闻了闻，闻了闻之后，突然间大怒，一拍桌子站起来骂：“小小老道，居然敢欺瞒于我！”说完之后，伸手把这供桌窟窿就给掀了，然后拂袖而去。二叔跟二婶在屋里边，就看一道白光闪过，这屋外啊没动静。真君走了，真君这一走，他俩赶紧出房门。出房门一看，这老先生在那呆呆立立啊，一动不动。等他们走过来之后，老先生突然间回头，大声怒骂呀，骂谁呀？骂李二婶子，告诉你准备最好的，你怎么？哎呀，这下好了，等着死吧！这突如其来的状况把李二婶子吓得直接就跪地上了，战战兢兢一边哭一边说，都是我的错呀，我一时贪图了便宜，买了那中看又便宜的，本想着可以少花点钱，可是没想到啊。说着话，李二婶子又哭了，这老娘们就哭能耐。哎，老先生站旁边一边叹气一边意味深长的说呀，哎，人在做天在看。然后回过头来，老先生说，本来这五龙真君只要是吃了咱们的东西，他就得替咱们办事，可是现在，哎呀，这会儿一旁的二叔赶紧，那现在咱怎么办呢？他挺关心的，因为半不明白死的是他呀。老先生说，现在没招，等明天吧，明天让你媳妇儿再去城里去一趟，挑最好的最贵的吃的喝的买回来，只有请祖师爷出面了。说完之后，老道士自己一个人回屋去了。这夫妻二人呢，在外边收拾完之后，这二婶啊死活不进屋啊，为什么？没脸进去，觉得自己对不住老先生一片苦心呢，没脸见人。可是这二婶不知道，老先生这时候不在屋里边，人虽然是进了屋了，但是老先生在屋里边使了一个六丁六甲遁术，趁着那五鬼叫已经离开这儿了。这夫妻二人呢，在门外过了一夜，一夜无话，次日天明，第二天天刚亮，二婶又进城去了。这回呀，再也不敢贪小便宜了，买的东西都是挑最好的最贵的，卖东西这些店家个个是眉开眼笑啊。哎呀，多长时间碰不着这么一个大方的。好，话分两头，咱们说说这老先生离开李二叔他们家之后去哪儿了。老先生坐着这五鬼轿径直来到了百里之外穆家庄的一户人家的院子当中。这轿子刚停稳，还没下轿，就听见这屋里有人说话，这声音特别惊奇。哎，师兄你怎么来了？说着话，这门啊自己个儿就开了。这会儿啊，正值半夜丑时，天特别黑，光能看见个影子。老先生这会儿在门外回答：“哎，这不是来看看师弟吗？”说着话，老先生下轿进屋。进屋之后，就看见一个光着上半身、下半身穿着一条白裤子的，这么一个50多岁的一个老汉儿端坐在床上，身边桌子上
这烛台呀，这会儿已经点着了，扑哧扑哧着呢。老先生进来之后，坐到椅子上就说呀：“师弟，进来可好啊？”“好，好，肯定好。”说着话笑了。想必师兄前来，定是有什么事儿吧？我看你神色慌然，精力大不如从前呢。唉，实不相瞒呢，前两天碰着一个硬茬子，差点要了我老头子的命了，中了他一掌，又接二连三的做法。嗨，这不这样啊？到底是什么东西还能伤得了师兄？快快说来我听听。于是这老先生就把他这两天碰到的始末跟自己师弟啊讲了一遍。他这师弟听完之后大惊失色呀，哎呦我的天，我在此地足得有30多年了，这地方居然还有这么厉害的东西，我还以为天下太平呢，真是惭愧呀。哎，师弟，我看这孽障修炼了至少得有500年朝上，他肯定是最近呢、啊、才到我们这儿来的，要不然我们之前不可能发现不了。这家伙啊，现在已经到了鬼仙的地步了，不是你我能除掉的。所以呀、啊，哦，所以你来找我，想让我助你，请祖师爷前来吗？哎呀，本来呀，我已经请了五龙真君前来降死妖孽了，没成想那家那婆娘啊，贪小便宜，弄了点下等贡品。五龙真君大怒之下掀了供桌，拂袖而去。由此啊，我才想请祖师爷去说个情。毕竟那妖孽占的是他的庙宇啊。哦，原来如此。那师兄这次就是让我助你烦请祖师呗。是啊，我也是没办法。我现在连起坛都快起不动了，所以啊，特地请师弟来帮我。哎，师兄客气，快让我看看你这伤的如何。啊，那日受伤之后啊，我自己调养了一下，但这胸口啊，还是有点疼。说着话，老先生就把自己的罩衣给脱了，毛衣也脱了，把上身脱光了。就看这个伤处啊，有一个深红色的掌印。这个掌印是什么状态？感觉好像随时打在地方，都有血要渗出来似的，很严重。这个师弟啊，让老先生坐到床上去，然后他下地取了银针，把符纸什么东西都拿来，先是拿这针呐、啊，把这伤处都给扎了一遍，给他放放这淤血。然后又烧了符纸给老先生喝下去，最后采用这祝由之术施以治疗。这祝由术咱不用多提啊，在过去来说那是一项崇高的职业，曾经是轩辕皇帝所赐的一个官名。当时呢施行祝由术的人都是一些文化层次比较高的人啊，当然现在社会认为这祝由术它是无稽之谈，但是在当时来说那可了不起，能施祝由术的人那都是十分受人尊敬的。这个祝由术包括中草药在内的，借这个符咒治一些疾病，借这个草药借符咒来治病的一个方法吧。这个祝就是符咒的咒的意思，这个由就是病的病因缘由。祝由术啊，之前在咱们中国是广为流传，一般都是师傅带徒弟，口传心授。哎，这边老先生师弟给他疗伤。咱话再回到二叔二婶那边，二婶呢买了东西之后急匆匆的往回赶，这时候啊，二叔在家里边倒地上了。回到家一看，二叔倒地上了，脸色发青，口吐白沫。眼睛往上翻，全身僵直，就跟死了一样。二婶看见这一幕，把东西往地上一扔，赶紧回屋找老先生。没成想老先生没在这儿啊，他去他师弟那儿去了。
等出来以后，二婶抱着二叔开始哭，开始嚎。街坊四邻听着之后，纷纷赶来，帮着把二叔抬进屋。心软的也跟着哭哭啼啼的，有多嘴的就说呀：“哎呀，看这样是活不成了。”有胆小的就缩脖子躲一边去，胆大的就劝二婶赶紧准备后事吧。这边哭哭闹闹，乱成一锅粥。正乱的时候，俩老人进了院门。谁呀？老乡跟他师弟回来了。昨天晚上他师弟给他疗完伤，这会儿精神头也好了，而且两个人呐也请了祖师爷，让祖师爷跟武龙真君说情，都办完了，这会儿刚回来，正好碰到这一幕。哎，俩人一看这情况，没多犹豫，赶紧上前施法救治。好在呢，没过一会儿，李二叔这身子慢慢就软下来了，也不翻白眼儿，嘴里边也不冒白沫了，但是还是昏迷不醒。这俩人啊，做完这些之后啊，驱散众人，重新开坛施法。老先生把这手指头咬破，在这写书符，他这写的不是一般的符，是表文，给天上神仙写的信，写了好一会儿才写完。之后拿着这个铃铛，摇铃舞剑，把这个表文给烧了，一边烧一边念咒，折腾大半天。等歇下来以后，二婶问：“现在干什么？现在怎么办？”老先生回答：“等。”“等到什么时候啊？”老先生跟他师弟说：“我们也不知道，我们也不知道这武龙真君什么时候来。反正我们该干的都干了，这会儿就是等。”之后呢，俩道士跪在坛前，口中是碎碎念叨。二婶呢，在屋里陪着二叔坐着。这天色呀，慢慢就黑了。如果今天晚上亥时一过，到了子时，二叔这条命可就要完了。二婶在屋里边坐不住啊，坐一会儿哭一会儿，出来看一会儿。出来看就见这齐帆呐纹丝不动，眼看这时间一点点过呀，可是一点法儿没有啊。二婶着急呀，哭得越来越伤心，最后就改了嚎了。咱们简言结说吧，大概在酉时，身有虚害，在酉时突然间东南风大作，这旗帆啊被吹得直接就蹬直了，天上啊有龙吟阵阵，这龙叫啊，我不知道大伙儿听见没有。哎，如果身边有打呼噜厉害的，你可以仔细听一听，都跟龙叫唤似的。天上龙吟阵阵，就见这师兄弟二人在坛前抬起头看这景色，心中高兴，看来武龙真君要来了。说话间，啪的一道白光，毕现一道白光，这武龙真君还是昨天那装扮，紫金冠，金甲袍，宝石剑照面去。这武龙真君来了之后，在坛前站着。武龙真君说：“既然老君说情，那我便助你们一助，谁随我一块儿去？”武龙真君来了，你师父跟我说了，哎，行，我可以帮帮你。你俩谁跟我去？那跟大罗金仙一起战斗，那机会可不多呀。老先生没想到这武龙真君还会让一凡人跟他一块儿去呀。老先生说：“我去吧。”一听这话，老先生他师弟呀、啊、也不干了。咱说能跟大罗金仙一起斗法，一起除妖，那得什么福分？师弟说：“那个师兄啊，还是我去吧。你身上有伤啊，你有伤在身，再者小兄弟还需要你及时救治呢，我去比较合适。”老先生一听这话也在理，那好吧，师弟你小心。哎，话刚说完，那武龙真君跟老先生师弟俩人啊就不见了踪影。二婶在门口看的是目瞪口呆，半天说不来话呀。话说这武龙真君还有老先生的师弟俩人赶到武龙庙，到这之后这妖孽
好像早就已经知道情况了，化作一团青烟正要跑，这五龙真君法眼一张，施下一道巨雷闪电，顿时把这妖孽击落到五龙庙前。刚要跑，化了一道青烟要飞，啪一个雷就给干那儿。老先生他师弟呢，这会儿也咬破中指，在自己右掌当中画了一道雷霆符，默默念动咒语，一伸掌，一道雷出，这叫掌心雷。但是他这雷被那妖物啊一闪身给躲过去了。五龙真君在旁边一看，就说：“哎，你不行，看我的。”然后接连施了几道惊雷，把这个妖物是团团围住。五龙真君口称：“大胆妖孽，竟敢占我庙宇，毁我名声，该死，该死！”又看这妖女啊，就穿了一个罗织汗衫。这五龙真君又骂：“光天化日之下，这会儿是黑天。”五龙真君说：“光天化日之下，你居然穿得如此风骚妩媚，有伤风化，十足该死，十足该死啊！”咱也不知道这五龙真君说的到底是不是心里话啊，反正嘴上是这么说的。哎，这时候这妖孽啊，早就已经跪在地上求饶了，说话那声音跟银铃似的，响彻天际。哎，这女鬼说呀：“民女乃大宋元丰年间人士，本名陈秀莲。大宋元丰年间了，好几百年了，本名陈秀莲。一日独自上山前来拜祭真君，却不想遭遇歹人，在这庙里被人先奸后杀，因此不得投胎转世，只能在这庙里修炼。曾经两度出去流浪他乡，今天回来只不过想跟那小孩开个玩笑罢了，却不曾闹出这等祸端，还望真君恕罪。如今我已经修炼到鬼仙的地步了，前两天那道士前来，我也并没取他性命，还望真君饶命。小女子只求有朝之日遇上那得道仙人，渡我成仙，还望真君饶命啊！”说完之后趴地上就哭了。这女鬼说呀，她是大宋元丰年间的人，本来叫陈秀莲，有这么一天自己上山来这个真君庙拜真君，没成想碰着坏人了，在这庙里边给他先奸后杀了，所以呢他死在真君庙，阎王爷不收他，所以他没办法投胎转世，再一个是横死的冤死的，不能投胎转世，就在这儿修炼，没成想还修炼成鬼仙了。之前跟这个李二叔啊，跟那小孩啊，就是开个玩笑，没想说想害他命，前两天这道士来，我也没要他命，就是给他打伤了，你就饶了我吧，我也想走正道，希望有朝之日能碰上得道仙人渡我成仙。哎，这女鬼是这意思，趴地上哭了。这老先生他师弟啊，听完之后心里边动了恻隐之心，可是一边这五龙真君却不以为然。老先生他师弟他毕竟是凡人，所以听这话心里边啊还挺觉得这姑娘不容易的，可是这五龙真君呢不以为然，他是神仙。五龙真君说呀：“小小鬼魅也想妄图仙境修降，不知羞耻。”说完之后又施了一道炸天雷下去。那么说为什么这五龙真君呢这么铁石心肠呢？其实也对也不对，你要说从咱们角度来看的话，这五龙真君有点操蛋。咱说这女的她也挺冤挺不容易的，而且她也想走正道，你为什么这么无情呢？这是咱们看，但是从人家神仙的角度看不是这么回事。你要想成仙，你得历经多少多少磨难，你得救多少多少人，得有多少多少功德，你才能成仙。不是说你一个冤死的，你可怜你就能成仙，那要那样的话不就乱套了吗？何况你现在这样你能成了仙吗？你还害人呢，你说是开玩笑好吗？你开个玩笑要人家命来。五龙真君又休想，不知羞耻，啪一道雷盖下去。这妖孽看这五龙真君呢没有因为自己这一席话饶了自己，五龙真君
这雷往下劈的时候，这妖怪迎着这天雷就飞起来了，迎着雷飞，而且嘴里边啊开始骂，骂的词儿啊一套一套的。怎么骂的呢？老天老天，你是贼公，天道无常，难容奴神，今日寂灭，万万不从。骂老天爷你是贼，天道无常，你容不下我，今天你要灭我，我不从。紧接着又骂老天老天，你是刍狗，高高在上，不争狗眼，我今去也，你母长存。骂老天爷是刍狗，刍狗是被阉了的狗啊，你高高在上，你不争狗眼呢。紧接着又骂老天老天，你是蝼蚁，浮游皮油，寄身臭坑，说是主宰，其实长虫，金母去也，儿孙长留。骂老天爷呀，这一骂，这时候天空中风云异常，听了这女鬼这么骂，你老先生他师弟还有五龙真君俩人都是大惊失色呀，没想到这畜生居然以身骂天，以身骂天，这是这些妖孽在被逼到绝境的时候他用了一手段，以身骂天，这天雷必定来劈他，如果他要是躲过去了，他能荣登仙班，如果他躲不过去，形神俱灭。哎，这是他的一个手段。一看着这女鬼这么干，五龙真君跟老先生师弟都吓傻了。就这时候天上连连降下几道天雷，炸的那五龙庙前草木皆飞，其中有一道天雷顺着五龙真君施下的那道雷电啊，顺势而下，两个道雷电聚到一起，这雷电的直径啊，用在现在这个计量单位，这雷电的直径足得有两米多粗，一道大光柱，两米多粗一道大光柱，照的整个山顶亮如白昼啊。这女鬼呀，扬着脸扬着头，脸煞白，这衣袂飘飘，嘴里边还不停的骂着老天爷，迎着那雷柱直冲而上，就听得轰隆一声，什么都看不见了，那女鬼没了，那雷柱也消失了，只有那隆隆雷声还存留于耳畔。五龙真君这会儿站在这个云层上，身边有黑白蓝紫黄五条龙围着他剧烈的翻腾，慢慢的这一切好像都静下来了。老先生他师弟站在这五龙真君旁边默默不语，过了一会儿一切都安静之后，稍过片刻，五龙真君说呀，该死孽障，转身就走了，也没管这个老先生他师弟啊。一开始他跟这五龙真君都在这个云彩上站着，这会儿人家走了，云彩撤了，他不会驾云呢，赶紧起了一个六丁六甲遁术，稳住身形，缓缓的落到这五龙庙前。哎，落到这个庙门口，再一看，这五龙庙经过刚才这一顿折腾啊，庙门也给炸飞了，这个庙也是七扭八歪的，山顶是一片狼藉。老道士在地上捡了一根还着着的木头，刚才打雷把这山门给劈着了，他捡了一根木头进到这个五龙庙里，从这个泥塑的五龙真君身后找到了那个姑娘残缺不全的尸骨。这个老道士他是怎么找着的呢？据说这个道法修炼到一定程度啊，能修炼出这透视眼，能看清地下三尺，哎，就地底下三尺以内的东西他能看见。这一看，在这个真君泥塑后边地底下有尸骨，但是已经烂的差不多了，还有点没烂的，把这骨头捡起来包着，包好了揣怀里边，之后立定身形，施了一个五鬼抬轿之法，坐着叫着
朝着李二叔他家去了。哎，话分两头，这女鬼一灭，这边李二叔啊当即就清醒，醒了是醒了，但是没办法动弹。老先生一看这情况啊，高兴了，有救了，有救了。等这五鬼抬轿回来之后，他这师弟回来了，这个老先生师弟啊在院子里边，老先生把李二叔抬出院子，让他跪在这个早就已经准备好的神坛前面。老先生师弟从怀里边掏出一截骨头，就这个女人的骨头啊，这骨头啊攥在手里边之后啊，老先生师弟念了念咒语，这骨头啊扑的一声起了火了。起火之后，老先生这边也结了一个手印附和着自己师弟。这个老先生师弟把这个着着火的骨头啊拿到李二叔这个肩膀两边，用这着着火的骨头分别敲了他两下肩膀，左边一下右边一下，打了两下敲了两下，哎，这李二叔肩膀上这两盏明火算是又给点着了，这李二叔啊算是得救了。自打自己肩膀这两盏明火被重新点燃之后，李二叔的身子顿时啊就觉得轻松太多，之前总觉得是有石头压着，这会儿松快不少，高兴啊，李二叔算是得救了。当然后面怎么感谢师傅那是后话了。哎，好了啊，各位老铁，今天呢这么一个中篇故事就给大伙儿说到这儿了。今天这个时间长，我这是中间一口气没歇，一直给大伙儿叨叨完了，这嗓子都有点哑了。今儿啊就到这儿，希望大伙儿能够喜欢吧。